機械人速遞第8個賽日10月4日沙田日馬最新嘅飛數異動，截飛時間12:00，開跑時間13:00。上戰嘅飛數入圍成績：重飛提供5匹，入圍3匹；落飛提供11，入圍7；回飛提供9，入圍4。重飛非佔比嘅馬匹。第4場6號大千紅心全飛拉動2.97。第6場1號美麗邂逅標籤小心3.95。6號一世美麗4.71。第7場4號英雄浩劫3.17。9號手到齊來5.36。第8場2號喜智寶2.75。第9場2號彭財2.99。落飛非佔比嘅馬匹。第1場2號閃耀威龍全飛拉動0.98。7號爆熱0.15。第2場1號銳一2.28。2號線路萬里0.55。3號李神來0.64。6號快樂老窩1.13。10號幸運傳承0.83。第3場9號超眼光0.66。14號觀萬物0.09。第4場9號長隆區0.88。第4場12號龍城強將1.6。第5場14號紅海風帆0.96。第6場9號逆雨揚名0.39。第9場4號晒冷1.06。第10場4號君子傳承2.16。回飛非佔比嘅馬匹。第3場1號天時明區全飛拉動-2.58。5號川河盈區-3.2。第4場5號活力精神-2.29。第5場10號有你有我-1.81。第6場4號準輝煌-7.51。第8場4號太陽勇士-1.47。12號自跑得-5.8。第9場3號燈膽將軍-3.45。攬馬系列突擊馬。第1場12號型到爆非佔比7.77。全飛拉動-0.15。第2場11號有型勇士佔比8.25，拉動-1.03。第3場9號超眼光佔比8.75，拉動0.66。13號駕勢奇葩佔比7.98，拉動2.13。第4場14號標誌多多佔比6.28，拉動-0.1。第7場2號包裝伯樂佔比6.64，拉動-0.61。3號狀元及第佔比6.05，拉動0.74。4號英雄浩劫佔比6.19，拉動3.17。第10場2號包裝創新佔比5.92，拉動-0.21。麻煩大家幫忙按訂閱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有新片呢就會馬上通知你㗎喇，咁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啊！唔該晒。